这个止鼾牙套之前，早上醒来我很常觉得没睡饱，头脑好像有一层雾，脑袋不太清晰。但是用完这个止鼾牙套戴着睡觉，早上醒来我真的觉得精神比较好，真的有差。对于我上班的思考都很有帮助，因为我是写程式的，脑袋真的要很清楚，coding才能正确。我男朋友他跟我说我会打呼，其实已经超过10年了。直到有打呼 APP 这种东西，然后我就自己晚上睡觉的时候测试，隔天起来听那个声音，我自己都吓到。如果是我没有办法忍受跟打呼这么大声的人共枕眠，然后我就会觉得我男朋友真的很可怜，被我影响到睡眠品质就是不太好。他也有准备那种白噪机，会发出白噪音的那种设备，是有比较好啊。但是因为他是对睡眠比较敏感的人，所以就算这样子，我还是蛮影响到他的。我就觉得很对不起他。很多止鼾枕试过了，根本没办法睡觉，太痛苦了，连一个晚上都没有办法睡，因为它很硬，然后强迫你要用那个角度睡觉，真的我没有办法。然后有一种贴布可以把嘴巴贴起来，还有可以把鼻子夹着，还有喷鼻通剂让鼻子畅通的，或者是睡觉前把鼻子清洗的，很多都试过了，可是效果都不好，没有用。也有去咨询过动手术的医生，但是很常听到人家动手术了，但是过半年1年那个东西又长出来，所以手术其实也不是一个可以治本的方法。我上网查止鼾牙套，然后台北就很巧合的，我就刚好看到 Dcard 有一个女孩子，她男朋友会打呼，然后她跟她男朋友来诚品牙医做的止鼾牙套，她觉得效果很好，所以我就觉得有了些希望。另外医生他有一个网站也是很多见证人分享影片的网站，听了这些人的分享，我就觉得情况跟我很类似，然后他们说有效，所以我觉得我也可以试试看。第一天开始戴上去的时候，绝对是不习惯，但是我好像还算适应蛮快的。我其实那天没有失眠，我大概半小时之后我就睡着了。比较有影响的其实是早上醒来之后，你会觉得这两侧特别酸软。刚开始戴的那几天，早上早餐要吃一些比较软的，不能太需要咀嚼的东西。但是3天之后，我睡觉就不会觉得像第一天那么不适应。吃东西也是大概1个礼拜之后，早上就可以越吃越正常的食物。我有使用打呼 APP 监测，科学的数据非常准。使用之前分数可能是80、90以上，但越多就是越大声。可是我使用之后，我最低有个位数到10几这样子，其实都已经算降低非常非常多了。还没有装这个止鼾牙套之前，早上醒来我很常觉得没睡饱，头脑好像有一层雾，脑袋不太清晰。但是用完这个止鼾牙套戴着睡觉，早上醒来我真的觉得精神比较好，真的有差。对于我上班的思考都很有帮助，因为我是写程式的，脑袋真的要很清楚，coding才能正确。最开心的当然是我男朋友，他就是可以有比较好的睡眠品质。但我自己其实也觉得很开心，因为我对他的内疚感会比较少一点。就算只有我自己睡觉，我还是会带着他，因为我有感觉到隔天起来的那个精神真的是有帮助的。而且因为诊所他们有提供牙套前的心率啊、血氧浓度的侦测，戴之后我看那个数据是真的好很多。